我是陈亮亮，山东人，今年29岁，是江西省九岭山国家级自然保护区的一名工作人员。我和同事们一起负责辖区的生态资源保护、野生动植物科研项目的监测、森林宣传教育工作。我们辖区管辖面积6万亩，共有7条巡护线路，其中最长的有24.7公里，最短的也有5.6公里。往我们早上7点钟就会出发，下午5点钟才能回到站里。一年365天，我们大约有150天的时间在巡护山林中度过。跋山涉水确实有点辛苦，但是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动植物学家，因为我对昆虫和水鸟都很感兴趣。我们现在是在安装红外相机，这个位置比较空旷，有动物的活动路线。我们曾经发现过很多珍贵物种，这让我觉得我的工作非常有意义。我叫汤勇，是一名90后，从2017年开始了，就进入我们九岭山保护区大喜山保护管理站工作。保护区天然就和偏僻有点关系吧，但我所在的站在我们九岭山算是最偏僻的一个站，因为我是计算机专业出身的，在林业方面算是一个小白。站长是让我捧着动植物画册，陪着他一起在我们辖区内的一条主要的巡护线路上，半年里吧，来来回回把这条3公里到4公里长的一条巡护线路走了上百趟，才算是终于认出了路边上常见的一些植物，才有能力更多的参与我们保护区里的科研任务。